我自己认为自己是一个好，在说到做到的家长哈，就是说，我所写我所讲的，基本上都是我相信，而且我愿意去做的哈，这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基本的条件，就是我们要写要诚恳嘛哈，所以基本上我既然承认说成绩不是最重，不是成绩不重要哈，当然未来很多能力哈，比如说这样哈，所以基本上我自己在从孩子进入国中之后，我跟我太太从来没有看他们成绩单，我也不晓得他考试考多少分，因为我觉得该重要的都，我对待小学阶段我们的自主的都训练孩子。生活常规啦，自主学习啦，学习的动机啦，为什么要学，这些我们都做到了之后，上中学我们基本上都完全开放，就读书是你自己的事情，你有需求才跟我们要求，我们才提供你协助，然后我们父母亲的角色都完全转变成带他们游山玩水，对不对？带什么溯溪啦、攀岩啦，去哪里玩啦、看日剧啦、看电影啦、看小说啦，我们角色只提供给他们这个东西，这学的东西都是他们自己的事情，我都摆很清楚，然后甚至当然。他们读什么国中还是有影响的，当然这是必须承认说，我大概他们小学5年级升6年级的时候，暑假我就问他们说，小学读哪个学校都 OK， 可是国中的确会有点不太一样，我说你们可以选择读家里旁边的一般的公立学校，快快乐乐的，然后也可以读体制外中学，体制外森林中学啊，体制外的学校也可以。或者是你们要读那种言教勤管、升学率非常高的公立国中，你们自己选。然后甚至我找了，通过我们的很多朋友嘛，所以找很多正在读这些不同领域的学校的学生，跟他们分享说他们学校怎么教的啦，学校风气怎么样，跟他们分享。之后让自己选说好，这3类的学校，你们自己选要读什么学校，后来他们自己决定读升学率很高的。很严格的国中，然后我当时就问他们说：“你们为什么要读这么严格的每天在考试的国中？”他就说：“因为他们想读好的大学，想读好的高中。”然后当然我问他们一些理由，说为什么然后当然也要有动机嘛最后他们那个理由说服我说：“好，那你们去读这样的国中。”所以他们读的国中基本上是虽然是公立的，可是升学率非常高老师每天在考试严格管教的这样所以全校大概70%、80%是外移人口都是迁户口啦、迁户籍到了国中的。可是记得到他们国3的那一年，有一次我们双胞胎女儿 A 宝回来就跟我讲，她说，班上有一件事情就她说她那天是考数学段考得不太好，她坐在她旁边的好朋友看到她考试的成绩，就很同情、很有同理心的安慰她说。你考这样分数，回家会被你爸爸妈妈修理，这样同理心嘛，对，想说我考这成绩回家被修理，所以看到他安慰他。结果我 A 宝就跟他说，我爸爸妈妈从来不看我成绩单的，他就回答不相信的，想说这样的学校大家都是迁户口啊，怎么好自己迁户口还过不入满额，看你的什么缴水电费啦，看你的什么住办多久很麻烦的这样说怎么可能读这样学校的父母就不敢，全班同学都不相信。他当场拿出考卷成绩单在上面签名，把父母亲签名签给他们同学，哇，全班都哗然说，哇，你今天在考卷签名，全班都羡慕得不得了。为什么我们还敢在全班面前带父母亲签名给他们看？因为其实在国1的时候，开学没多久，学校老师可以打电话给我们，很婉转的说，李爸爸。那成绩单上面签名好像怪怪的，看着那孩子签完都呆了。就我们那时候就摆明跟老师讲说，我们不看孩子的成绩单跟考卷的，你要家长签名，我们都授权孩子自己签。所以全部老师没辙，我们授权嘛，对，说你要这样签，我都授权啦，就这样子所以他可以在全班面前、老师面前签，因为就是我们授权所以我讲说，我们是说到做到了。然后我们一上国中，就到目前为止，像高2升高3，我们不知道他们成绩考得怎么样。可是其实孩子我想在这时代变迁之下，压力很大。就即便我们是这么开明，就我们是这么不管成绩的，甚至我们在平常有意无意都不断的跟他们讲说，成绩不重要，读什么大学读什么都不重要你只有实力最重要。其实很多人其实这些我们该做都做到了。可是，在去年的时候，去年6月份的时候，我们还是在高1下学期段考之前，忽然崩溃了，嚎啕大哭。哭了1、2个小时，哭到眼睛都肿起来，我就觉得很奇怪，说
考试跟考试那有什么关系，对不对？我们反正也不晓得你考几分，对不对？我反正你考什么学校都 OK 啊，我都不来跟你讲。哇，哭了快2个小时，哭得肿起来。哇，我太太就莫名其妙说，哇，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后来等到他情绪崩溃完，哭到1、2个小时，慢慢情绪平稳之后，我们问他怎么回事，他才慢慢讲。啊，因为我们的孩子他读的是我们2个双胞胎女儿，一个读北理，一个读中山女高。然后中山女高那个他考上之后，他去看看学校的成绩、学校的班级，他觉得好像社会人文自由班还蛮有趣的。啊，他自己去考社会人文自由，他觉得自己符合资格，然后他就考上了，所以他读的是中山的社会人文自由班。啊，那个班级其实在每礼拜1跟礼拜5的下午都是不一样的课程啊，就跟班上同学都不一样，就是跟学校同学都不一样，就是那个班级的礼拜1跟礼拜5下午都是额外安排的。然后到了高1下学期的时候，老师邀请了，就在礼拜1跟礼拜5的整个下午，邀请了他们可以考的那些顶尖大学的科系的博士班研究生来跟我们做讨论。他们社会人文自由班可以考什么政治啊、法律啊、国贸啦、企管啊，类似这些，反正这些他们可以考的科系的那些顶尖大学就很好的大学的博士班研究生来跟我们做讨论、做分享。然后A 宝他就其实他到去年6月才跟我们讲说，他在每一次上完课之后，就是每次的博士班研究生跟我们讨论完之后，他都问每一个人一个同样的问题。好，不管读什么科，他问他问题说，啊，你毕业之后要做什么？他发现说，本来侃侃而谈、口若悬河的这些人，有的你听到都傻眼了，然后就吞吞吐吐的说，啊，我可能去什么安亲班教英文，有的说他去准备一下要去考代课老师，有的说他要去准备一下考公务人员。然后每一个都类似，就每一个博士研究生累，他都忽然都傻呆住，不知道都在呆住，然后都吞吐讲半天。然后这段的情绪累积，其实平常也没有太提到，我们也没注意到。然后等到6月份段考这里突然崩溃，其实我可以蛮体会他心情，因为他知道说要考到这些顶尖大学是非常困难的。大家知道，要考到70几分是很困难的。高中的科目是难度很高的，你要考到这么高分不容易的。然后考进那些大学很难，读到这些硕士班、博士班又是很困难。然后他发现说，他即便这么辛苦、这么努力，像那些这么优秀的这些学长学姐考上这样的学校，也不知道自己未来干嘛。哇，他忽然就崩溃了，他忽然不知道该怎么办。就我了解，读书很辛苦的，读书是很辛苦的，很痛苦的，要很多瓶颈要克服的。可他忽然看到这些典范，一不知道未来该怎么的时候，那些人也一副茫然的样子，所以他到这忽然他不知道该怎么办。大家想想看，各位如果是我，我跟你讲，我们平常该做都做到了哦，我们也不断跟孩子提醒说。这个社会是变化莫测的，读什么东西没有？这我们所有该做都做到，我们以身作则，我们自己在生活中都以身作则了，孩子还是有很大压力。其实我刚刚讲说，今天在座的朋友面对的压力应该跟我差不多，对不对？我们都是很关心孩子的家长，所以孩子基本上都是在一个我们的看护之下，在一个好吧，传统的追寻之下去努力的。我相信大部分是这样的，当然另外一部分我们可能就不在我们这边，好，所以。我们要了解哦，今天孩子，即便我们再开明、再开放，我们所有东西学到之后，孩子还会在时代变迁之下很大的压力。当然，压力来源当然不只是来自于父母亲，还来自于老师、来自于媒体、来自于整个时代的压力。